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台港相对论。这个节目啊，就是跟大家来分享我们的经验啦，就台湾跟香港有什么不一样啊？这一集依然是有我啦，杰拉德啦，另外还有老同学的老温。Hello， 大家好，我是老温。还有香港的朋友啊，鸡尾，雞尾酒啊，雞尾，偉哥，我可以可以啊，可以，但是我怕你聽不懂啊。可能聽眾覺得不可以這樣子。好，我用廣東話講。我怕做字幕的人不知怎麼寫。好啦，說回來，那首先我們講一下，我就在台灣住了，我們都在香港出生啦。對，我在台灣住了差不多20年，然後老温呢就30多年了。係，然後我住喺香港就56年，住台灣就3年。台灣3年。60歲㗎啦。啊。好大啦，咁大啊！係啊，我唔怕講嘅，放心。OK， 好，那所以我們就有一些香港啊跟台灣的經驗啊，所以這個節目就來分享兩地有什麼不一樣，各方面的不同。對，這一集我們就講台灣朋友跟香港朋友都很喜歡的房子。哇，犀利！買賣房子的東西。哎，有什麼不一樣啊？我們先講一個台灣的房子跟香港有什麼不一樣？老温啦，主要是老温在講啦，就講台灣的情況，然後偉哥志偉啦，就主要講香港的情況。我們首先說，就是台灣買房子跟香港最大的不同是什麼？就是所謂的主權，就是業權。業權。老温說一下啦。其實我也不是這方面的專家了，說真的，我先跟大家講一下哈，就是如果有說錯了，大家如果我們討論的有些不對的地方，希望大家聽眾也可以給我們留言指正一下。對對對，因為很多都是因為我們不是每天都買房子嘛，又不是買菜，對不對？就我們的經驗也是買個幾次啦，但是也買個10幾家啦，也看過很多朋友買了，也陪過朋友去看了，這樣，所以分享一下我們在台灣買賣房子的經驗，這樣子，對，就可以給大家一些提示，還是一些那個可以考慮的東西啦，哈。不過真係好多地方唔同嘅，台灣同香港很大的不同，很大。所以先講那個權利、主權、權利。其實我覺得在台灣應該跟香港最大不同就是，他買的話，你除了買房子本身之外，他是連地權都買嘛，所以連那個土地都一起買的，不管是你包括你買大樓一樣。其實也是有一個共同持有的一個土地，只是分比例多少而已。那這個可能就跟香港不一樣，香港可能等一下這個偉哥會補充嘛。那台灣的話就是主要就是你買了，其實幾乎就永久都是你的，永遠都是你的，一輩子的。對，你只要符合政府的規定啊，土地的使用原則，你要怎麼改建，你要改一個巨蛋出來的，怎麼樣，其實都 OK 的，你只要符合規定就可以了。然後土地也不會隨便給政府，說那個土地我要收回來啦，怎麼樣，可能都要經過很多程序啦。因為畢竟這個是你永久擁有的。那可能香港的話，它的主權可能就不太一樣。不過台灣方面我補充一點點啦，還有少部分是表明是沒有地權的，那是那種房子叫地上權的，多少年這樣子。不過價錢會比較便宜。那我們這一集不是來分享這個台灣房地產那個什麼分析有沒有？我們只是大概講一下大概的情形。不一樣，對啊。然後另外就是有前段時間不是台南那個火車站要什麼徵收土地，對，也是很大爭議啊。其實像老温剛剛說，也通過很多程序才會把你的地收回，就是所以台灣呢買房子是這樣子啦。對，原則上就是大概這樣分了，因為你說地上權那個也是這幾年陸陸續續才有，以前也沒有。對。但是目前發生大部分都在那個比較黃金地段，土地價值很高的地方會用這樣子。好啦，那香港情況怎樣呢？就偉哥啦。所以嚟到台灣之後咧，好羨慕你哋台灣人因為香港咧就查實有兩個即係買樓啦喺香港有兩個好重要嘅時間，第一個就係1997年。回歸，另一個就係2047年，就50年不變嗰個，就其實而家我哋就算我哋香港人或者我唔知啊，就算係可能香港政府都未知點樣解決呢個問題。1997年之後就英國撤退啦，咁啊由有50年不變啦叫做，咁咧就我哋開始要交地稅啦。
即係除咗要交差響之後，可能地租吧，地租 sorry 地租係講錯咗，地租就每一季都要交地租嘅。今晚又 base on 翻你嗰個每年個差餉，即係你租出去個差餉幾多，咁啊收翻地租啊嗰個費用啦。好啦，首先另外就話唔係層樓個地唔係我哋嘅，永遠都唔係我哋嘅，只係層樓啫。好啦，到2047年，即係話50年不變之後咧，會變啦，即係話2047年、2048年之後咧係點樣咧？大家唔知嘅。理論上所有土地都係國家嘅，係中華人民共和國嘅，即係話我哋係冇權擁有呢幅地，只係擁有地上權，就話嗰個層樓，即係等於地租一樣。跟他租那塊地嘅係啊，講明地租啊嘛，佢唔租俾你咁點咧？呢個係一個好大問題嘅。當然我諗亦唔相信政府會去到呢個地步啦。咁但係就話最大不同就係話我哋擁有層樓只係嗰個地上權，就同你哋台灣擁有埋幅地係兩件事嚟嘅。那其實這樣也相對比較單純嘅吼，就是沒得選擇，你就是在香港就是只是買地上權就好了，土地永遠不是你的，就那麼簡單。台灣現在又多了很多種嘛，所以好羨慕台灣人，或者唔係淨係台灣，好多地方都係連地買㗎嘛。就係所以香港人其實不一定呢，我聽說國外有些土地也是不隨便賣給，可能當地人可以啦，有些國外想要買土地，怎麼都有很多限制。但係最好笑就係香港地價係全世界最高嘅。沒話說了，因為地方太小了，對。所以這個是最大不同的地方啦，就是有沒有權跟沒有權是完全兩回事。對，那為什麼那麼貴呢？是不是我們討論的範圍啦？對啊，這個如果台港不同，最大分別就是香港的很貴，已經是房價的不同，對，最大的不同。然後再講到這方面最大的分別之後呢，我們就討論一下買房子的程序啊。如果買新房子要怎樣，然後舊的是代蓋啦。因為我們說過，我們這次不是房地產分析嘛。對。然後在台灣買房子大概是怎樣？簡單來講的話，就是比如說以新房子來算啦，在台灣大部分都是，你會看到很多廣告嘛，然後他會寫一個什麼樣品屋在哪裡啦，你就過去看。台灣比較特別就是，他會蓋一大座的那個我們香港叫洗帆單位，就是樣品屋的地方。台灣尤其是台中，很豪華的。像一個好像一個那個體育館一樣那麼大的，有時候那個很大，真的很大。然後你就會進去看到很多那種他預先弄好的樣品屋啊，幾房幾廳的啦，有什麼公共設施啊，然後什麼周邊的發展啊，就很清楚。然後呢，那通常台灣就是你如果覺得哪個房子喜歡了，就是要給定金嘛。然後給定金，以我早大概十多年前的買法是這樣啦，但是現在我不曉得有沒有什麼改變，因為聽說也有不同的方式。那我們那個時候就是可能好像也不用10%，大概簽約之前簽一個簡單的約，可能你看你有多少1萬2萬都可以，然後之後的話找個時間換約，就換一個正式的約，然後就要付可能10%還是15%，它都有一個程序。然後下定金的時候是這樣但是你因為預售屋有可能2年3年之後才會蓋好，那中間那個部分怎麼辦？也沒地也沒有蓋啊，房子也沒有蓋起來，那個時候它是有按那個工程款去收，比如說你3年前買定金給10%、15%了，後面有可能就是1年後它的地基要挖了，開挖了，可能再加個5%、10%。然後慢慢就說我已經那個蓋到3樓了3樓的時候要繳個10%、20%這樣子，然後越接近你交屋之前，慢慢就是剩下可能10%、20%，最後就是交屋這樣子。現在也是差不多啊。現在有可能也是這樣但是有些很新的，就是說可能到你交屋之前1年還是半年，80%才開始。給他也不一定。不過這個要補充，可能是跟不同的建商那個安排。對，所以基本上都是大概都是跟老溫大約講這個意思。有些方式是這樣子的有些建商也很特別啊。我沒有預售屋的，我是蓋好以後再慢慢賣，也有，所以這種就沒有預售的問題。對啊。
大約是這樣子。香港的話，香港就唔一般就唔會起一座嘅，唔會台灣咁起一座，因為你知地方唔大噶嘛，台灣香港啊。咁你一般都係可能喺商場啊做一個示範單位啊，俾對但係就一般可能會好遠嘅喎。譬如你嗰層樓喺元朗咧，但係你嗰個銷售點個示範單位可能喺紅磡嘅，係完全係南轅北轍嘅。咁當然你要睇你個地點喺邊度啦。好啦，再去到買房咧，就係好大唔同咧，就係話你哋都聽到啦，香港人嗰個買樓個需求好大嘅，佢哋可能發展商做得好叻啦，點樣將個氣氛谷到最上啦。當開始賣樓嗰個時間，首先就話你要抽籤先。抽籤排個次序啦，你係第幾組咁啦，去到現場咧，咁啊唔係你去揀喎，唔好意思，你話俾你通常都會經一個地產公司噶嘛，某一間地產中介咁啦，佢做香港叫地產 agent 啦咁樣，你會坐晒喺度，可能有4個人坐喺一組，4個人坐一組咁啦，佢行埋嚟，喂邊位陳生，有個18樓 D 放出嚟，啱唔啱？幾多錢？佢隔離仲有冇其他？18樓 D 出咗一個，要唔要？唔要得，第二個，即係嗰組人啊！你要唔要？唔要，好佢就走咗去㗎啦。係，佢唔會理你㗎，走咗去。咁啊冇咗㗎啦，單位可能係第二組買咗㗎啦，可能。到下一個走埋嚟啦，啱啱出咗個14樓 D， 你要唔要？咁啊要。還要這樣子的？香港係咁樣買樓㗎，香港係叫你聽嘅。你哋已經你一早離咗開咗香港，香港係咁買樓嘅。你要定唔要？並不是叫你慢慢去睇，慢慢去揀。你選都沒得選嘅樣子。冇㗎，係話俾你聽，有個單位係幾多樓幾多號，你要唔要？那我們還在慢慢選。對啊。我要這個不好這個方向啊，那個好一點，我慢慢選啦。這樣子你要送什麼給我啊？當然呢個係樓市氣氛好旺嗰陣時啦。而家你知大家都唔同咗啦，你買樓都兩個環境啦已經，所以自然不同啦。而家都應該自然不同。但是台灣其實也慢慢也在改變啦，現在也很少說那個慢慢給你選，他們是也很多花招出來。冇錯。台灣也會有，在這邊也提一下啦，當然有些。他就會故意把一些坐向啊、樓層不好的留低咗，沒有先賣，先賣。他說：剩下這樣3樓要不要？不然就是這個是西曬的要不要這樣子？不然就是樓下有可能是那個停車場入口，他要先比較差的先賣，因為我遇過這種狀況，後來我就堅定就說我不要，這個太差了，有沒有高一點的，怎麼樣好一點的？沒多久就說好，我跟經理講過了，他有幫客戶保留一戶，這個好給你了，這樣。所以還是可以很喜歡這種的，對。香港是你要不要？不要。好了，這一集我們就談過，基本上台灣跟香港的房子最大的基本的不一樣，所以下一集我們再討論其他房子的問題，還沒講完的。還有稅務的事情。希望你們喜歡，不過當然只是我們的經驗啦，還有什麼問題啊，怎麼歡迎留言啦。對，好了，下一集再見，拜拜，拜拜。